在村民的鼓励下，武松三兄弟准备上景阳冈寻找传说中的杀人虎。这是紫风车剧团改编知名故事的大型戏剧，首度在基隆上演，吸引许多家长带着小朋友到国门广场现场观看。在基隆港边漂亮的水岸环境下欣赏戏剧，基隆市民直呼是很棒的艺术体验。这办活动很棒啊！谢谢大家。这个空间就是大家都可以来放松休闲的，然后又可以看节目，就很丰富了市民的生活。出席陪同民众一起看剧的基隆市长林佑昌与立法人蔡适应等人也表示，未来包括城市转运站及国门广场二期工程陆续完工后，从转运站出来将更为漂亮。谢谢大家到我们的国门广场来，现在国门广场弄得漂亮。那另外市长也借这个机会跟他报告一下，我们旁边的城际转运站呢会在今年底之前完工，然后我们的国光客运站就要拆掉，然后把国光客运搬到上面的转运站去。接下来我们还要进行国门广场的第二期的工程，所以未来我们基隆市从转运站出来之后会变得更漂亮。在各位的右手边就是我的左手边，我们目前未来一个重要的工程就是东岸广场市民广场的二期工程也要开始来做新建。我相信当它未来完成之后，整个的港区会越来越棒，越来越漂亮。所有基隆市民漫步在我们的港区会觉得，哇，这就是美丽的基隆风光。紫风车剧团演员精彩的演出让大小朋友开心的观赏这一出紧张又趣味的追逐战，在徐徐海风吹拂下感受全新的艺术体验。2、3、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